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韵韵，好久没来核电站了，所以今天特意过来检查一下。话音刚落就发现一把信号枪，果然长得帅的运气都不错呀。哎，又发现一把，那还搜什么装备？召唤2个超级空投，直接神装了。找个偏僻点的地方，省得被刁民惦记。第一个空投里是 AWM 和狗杂，在第二个空投里又加了一把大菠萝。这个小粉丝干啥呢？上蹿下跳的。哦，原来是想用他的小鸟头盔和我换呢。看在你这么激动的份上，那就换一下吧。哎，等会儿，刚才我那个是3级头，他的小鸟头盔戴在我头上，怎么变成2级的了？我去，被他给忽悠了。年纪不大，没想到套路挺深啊。没关系，3级头就送给你了。等会儿我去打劫一个就好。哎，3级头都给你了，别想不开呀。周围啥时候过来人了？不过有我在，这都不是事儿。这家伙好像没看到我们。大菠萝一通乱扫，直接带走。俗话说站得高看得远，这话说的太有哲理了。使用 98K 快速开火，2枪击倒一个。对啊，你在上面架枪，我冲过去干掉他们。盒子里面有个3级头，正好为我所用。决赛圈还剩4个敌人，咱们稳住，别轻易露头。前方有危险！前方有敌人，等会儿让我用6倍看一下。看到了，这小子步伐还挺销魂。我想这颗7.62子弹能让他安静一会儿。哎，哪里打的你？我去，这儿还阴着一个呢。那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记得留言点赞啊。